我都不敢忍。涉酒涉盐的，涉酒涉盐，他抽后给他抽后他也没来。我也希望他身体不大好了，我就上他家去看看，他确实身体不大好。他就拿出这个物件来盯我那钱，我也知道值多少钱，你看能值多少钱？他是盯的我酒，盯的我烟。那时候经常上你这来赊酒。赊酒赊烟。那当时盯多少钱了呢？我也知道是多少钱的，这么些年的哈，我是一个老干商年的。他一家呢以前他在济南，在济南反正就济南也有家产。他没孩子没屋的吧，他母了以后呢，他家产也都是充公的。你看你出多少？冰的没有，那外边有饮料。雪糕吗？雪糕有，雪糕在哪？那你想卖多少钱？怎么这4、5万吧？值钱的，人家是不能卖掉了。人家说俺那时候盯的不值钱罢了的，俺不能说是吧？你至少得给我4万。行，你先放好，我去给你拿钱。我身上我肯定不带这么些现金，我去给你拿，一会儿我给你拿过来哈，你等我一下。1、2、3、4。你数一下，这个东西必须得数。错不了是吧？真是大家，你真是赚了，你知道吗？你想想那时候，能不赚钱谁干啊？是不是？你真赚了，你想想那个时候。他视频没纸了，他才给你我的。是。怎么着？我把钱收起来。你说，你看你这现在等于什么？这说这一个东西真顶一个店了都，真顶你这个店。顶一个店是顶一个店，你别忘了，咱那时候也是赊给他的东西也是多。不，我知道，我是太喜欢这块鱼了。咱实话实说哈，我这个人有好东西，咱也不背着。他有很多拿出来都是新的啊，都是新的时候，咱就没法去给人出价。有些人还不乐意，你跟他说你这个不对，他撵你。但是好东西就是有时候就真是好东西，这个咱有么说嘛。就这个了，将收了这么多年的货哈，这是为数不多的品相这么好的一个和田白玉，从来没见过这么好的啊！这有一个寓意哈，有2只獾附在一个大叶子上，那有人说是一叶双欢啊，还有一个寓意是双欢守夜的意思，欢欢乐乐之意，这是古代非常常见的一个主题啊。这是明显的清代乾隆宫的一块和田白玉就有养殖的感觉。到乾隆24年然后乾隆就收复了准噶尔回部这样就打通了，就是说新疆这个玉的来源。从那以后玉质就特别好，这是一个分界线，大家一定要记住。然后呢雕工从玉器史上来说，到达乾隆就到达了一个巅峰。那怎么鉴定它是乾隆或者清代明代呢？一般明代比如说这些地子镂空的地方一般都不抛光就有沙的感觉。到清代的话，这内部一般都会抛光。再一个呢清代的玉雕刻的比较繁缛细致，明代的玉的话比较粗犷有力非常非常高兴也是非常激动。那么国人自古对玉的这种痴迷可以说是印证到我们炎黄子孙的胡舌里面。因为玉文化最早可以追溯到8千多年以前，你像5000多年前的红山文化玉龙、西行龙、中华第一龙都是这样。季羡林就曾经说过如果用一种物质灌溉出的王文明的话，那只有玉。那2000多年前的孔子呢又说这个说什么呢？说玉有五德把它拟人化了有德，哪五德呢？仁义智勇节君子须佩玉，就是这么个意思。大家看一下，从阳光底下能看到这雕工的这种漂亮。你看它叶子雕的这种阴阳相背的这种感觉就把它雕活了。你看2只小獾的这种玲珑的感觉中间还有一小蝴蝶，非常非常漂亮，美不胜收有些时候收到一个东西就难免激动我是那种喜形于色的人，没有办法，有时候遇到真爱，那你只能你要不省钱，那你得到省不了钱，这不就是如此是不是？我是收藏小哥，你喜欢收藏这种故事，请关注和点赞。您从哪边过来的？不远，张老师，我就是在济南的。老乡，我觉着我听着也不远。张老师，我觉着我这个路子就是真的。你怎么觉得就是真的？我爷爷那个时候就有。
也许你爷爷那时候从大街上买的呢。那倒不可能，大这就有，绝对是真的。那个时候祖上据说是个金饰。咱鉴定一件东西啊，不听故事，只看东西啊。我不管，就是说您爷爷那时候或者您祖上是干什么的，就是您得找我鉴定啊。就说万一是假的，您心里能接受？你放心，能接受。我说万一是假的呢？不可能，绝对是真的。那您知道绝对是真的呢，你还来找我鉴定干啥？是这样的，我朋友想要，他是你粉丝，说是您看过以后再要。我这正好也录着视频吧，拿回去让他看看。张老师，这个炉子一定是真的，在我家已经很多年了。咱不听那个哈，我基本上大体也看明白了哈。那我给您一个结果啊，如果是万一是假的啊，或者是任何结果，心里啊不舒服或者接受不了，我宁愿就说咱不去做这个鉴定，能接受吗？能接受。经我鉴定，恭喜，真的。差点吓死我了。有时候我们鉴定一件东西很什么，其实啊，您来了啊，如果是假的，我可能就不说了。说是这东西挺好，你留着吧。你说你好好留着这东西什么吧，他可能真当好东西了，我还不能不说。所以说这个点儿很矛盾，你知道吗？哎，张老师，您看一下是那个明代宣德的，那这是写的。宣德炉啊，从宣德创烧以来，那时候是暹罗国进贡的封魔铜，就制了那几千个，所以呢，它成为名品了。后世一直有仿制，这个到不了宣德啊。如果这个真是宣德的，价值几百万上千万。那这个炉子是什么时候？清代大约雍正时期。你怎么知道是雍正的？这个其实马未都马老曾经讲过哈，我跟你大体也讲一下，说历史没有真相，只残存一个道理。就说我们对于没有载入史册的、没有确切文字记载的，只是一个大体的估计。那怎么去估计呢？包浆、皮壳、形制、形状、线条、铜质、铸造工艺啊、款式、磨损的痕迹，缺一不可。那么综合来看呢，这差不多就是一个雍正左右的。为什么说啊确定的这么细致呢？这里边是有个说法的。一般清早期的炉子呢，重心你看嘛，重心都比较靠下，而且呢，这个在故宫里有一个同款，这个重耳炉几乎跟它一模一样，包浆还没有它好啊。底下暂刻大清雍正年制，因为那个时候有写本条款的，有写宣德的款的。第一呢，形状符合雍正时期的形状；第二呢，手头相对轻薄精炼，是因为雍正时候那时候禁铜。在《清史录》里有记载，雍正4年，雍正下了一道圣旨的禁铜令，说什么呢？说啊，黄铜器皿除3品以上官员准用，民间乐器、天平、砝码等子及5斤以下原境不禁外，其余各文武官员军民所有黄铜器皿3年以内悉交官领价，收藏私造者按例治罪。那么雍正那个时候呢，极度的缺铜，你想想那时候有多珍贵吧。所以说这个东西级别啊非常非常高哈，真不错哈。你看经过就是几百年来，这个都成咱说的成栗子壳。所谓啊玉毫金粒之色，说的就是这熟分了，太熟分了。我们鉴定一个炉子的真假，第一就是这个包浆，这种包浆就很难做出来，它并不是均匀一致的，它是有过渡的。再一个，咱说这个铜质很熟分。再一个，你看这个底下这个磨粉非常非常自然，款式啊铿锵有力，这就是特别符合雍正时期那种特征。雍正那个时候审美很高哈，精致干练厚重。你再一个哈，你看这堂内啊，咱说的它的包浆和锈蚀特别的干爽，所以说这是非常难得的一个炉子。你卖给你那个朋友多少钱？这个2万多，挺漂亮，挺漂亮，真的挺漂亮。就我也很喜欢这个炉子，说实话，我不夺人所好了。如果说他要是说，主要是你讲的太专业了，以前也有讲过的，他们没有听过讲这么仔细，专家就是专家。术业有专攻啊。非常感谢啊，我们到时候优先考虑你。行，不错的炉子，您再包好。我是收藏小哥，喜欢收藏，喜欢收藏背后的故事，请关注我，这么简单。